其实我在家里服务百分之200。哎，同学，在里面在唱歌哦。第，感觉打一场。第，阿贝加里。这样子，打一场。他等下说要跟我打三场。他刚才被抄到那裤子。这样子吗？刚抄完。可以吗？下来了，抓紧啊！去打球场。打球啊！还有流汗的。可以。流汗最重要，重点是要赚流汗的。哦，近视几次，
起来真是爽。哈哈哈哈哈！看，战斗力高。军哥打法实在好用，他这一打有点太过于华丽。哈哈哈哈哈！对，把他出干三次气，他不出，四秒三次气不出干了。不然你俩可以别拍下去，我咬我就杀一下你。我伊啊多输钱，我袂去拗你个钱，我要输你个钱，我当然要你打，你取得输钱。我一旦输到袂输，我就家己个钱嘛，你是安尼个钱。大家投资我无讲，拢出不来。啊，资金要好到歹。今天都在唱歌的耶！哎，他也要加入唱歌的。Oh, my God.
小伟先进来，小伟那还不会。刚才有要讲吗？啊，刚才有要讲吗？哦。哎，彭教练盖小哎。彭教练，不晓得啊，我们。教练。对。